大家好，欢迎观看出版社。今天做韩式经典咸菜腌黄萝卜，也叫黄大根。准备一根粗细均匀的萝卜，根据容器切适合大小。我先切些适合做紫菜包饭的长条，腌整颗也可以，只是我想快点吃，而且家里也没有那么大容器，冰箱也放不下了。紫菜包饭店、韩式炸酱面店都非常常见，因为颜色黄，开始觉得很难下口，总觉得是色素染出来的，不怎么健康的感觉。切好的萝卜放在容器中，贴在一起的萝卜分开再放，还能放一些。我切点圆的，补充一下空白。染萝卜可以用两种方法，一种是姜黄粉，一种是栀子。特别是姜黄粉染色特别厉害，做的时候一定要下面垫上东西，不然你蹭到别的地方就洗不掉了。今天我用栀子做，放几颗到塑料袋，把它敲碎。一根萝卜为例，用5到10个就可以了，用多了颜色会更深一些，但是在家吃5、6个也就够了。敲碎的栀子放到一次性调料包里，再来点腌制调料，如果没有可以用几片香叶和几粒黑胡椒代替，放一勺就可以了。包好开始煮。为了方便计量，我用杯子装调料，满满的一杯水，半杯糖，半杯白醋，一勺盐，还有刚才的调料包，煮开，煮10分钟就够了，只要里头的糖和盐化开就可以。糖和盐都已经化开了，颜色也非常黄，可以了，关火。将调料包捞出来放进去，加满汤，这个汤不需要放凉，热水直接倒进去就可以了，这样腌得更快，第二天就能吃。倒好汤的萝卜先放凉，再放进冰箱，1、2天就 OK 了，可以吃，做起来非常方便。腌萝卜做好了，这个是昨天我用姜黄粉做的，放了一宿，拿出来看看，打开之后能闻到一点姜味儿。我拿一根出来看看，颜色非常正，非常漂亮的黄色。非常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关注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